请问，在比较复杂的国际形势下，空间站是否可以推进正常的国际合作？在这个领域，是否会发生一些障碍或者问题？请问您有什么期待或者考虑？谢谢。探索未知宇宙，发展航天技术是人类共同的事业，离不开各国的通力合作。纵观世界载人航天发展的历程，国际合作也是推动载人航天持续向更高水平发展的历史潮流。中国载人航天的发展呢，始终坚持和平发展、平等互利、和平利用的原则。我们与世界上多个国家和组织签署了合作协议，开展了一系列的合作与交流，实施了一系列的合作项目，取得了一大批丰硕的研究成果。后续呢，我们还一定会在这个原则下，与世界所有致力于和平利用外空的国家开展更深入的交流与合作。我们愿意把我们的空间站打造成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一个好的平台，和各国家的航天员航天科技队伍一起不断的探索浩瀚的宇宙，造福人类。